Hello， 我知道你忍不住想吃零食，那既然吃，咱们就吃点不踩雷的，吃点好吃的。这都是我一点点攒下来的各地风味的那种好物，很多都是靠代购啊或者很冷门的那种小店才能买到的。今天我们就挨个来分享。第一个就是这样给你发过来的柳州螺蛳粉，就店里的。原来他们柳州已经发展了这么完善的产业，我买了几家放在这里都很不错。他就是去买，然后把汤汁给你抽成真空冷冻发过来，包括米粉、酱料，然后还有炸蛋都可以还原，放到里面一煮，汤汁香味马上溢出来，只需要10分钟，还原了店里的味道，香而不臭，非常的浓稠，连炸蛋吸满汤汁的那种感觉都和店里吃没有区别，而且每一家的口味都不一样，你去问那个给你代购的人，他特别懂，你想吃偏酸的、偏辣的、偏咸的，他都给你介绍。但我们全家投票比较爱吃的就是吴姐。这个断货，这个加钱，这个比较受欢迎，就一定有原因。第二个也是本地的，是我们山东本地的，这个我好像说过了。这个无花果干哈，真的是很原汁原味，吃到嘴里就是不是很甜，然后吃起来梗梗的，就有这个无花果的那个粒在嘴里爆开的声音，收不到声音。所以吃它不是这个，但是这一次我不是说它了，我上次分享过，我要说比较受中年男人女人欢迎的。哎呀，鱼脆骨，每次打开的时候，我抓在那里多少，我们这几个人就吃多少，太香了。就是你知道鱼排那种香香的味道，而且它非常的脆，是很难咬的那种，咯嘣咯嘣，不是那种，是放到这里很简单就咬碎，打牌好伴游。第三个也是这种原生态哦，大家都吃过这个山姆的苹果干，我也还给大家推荐过，就是说里面就是半颗苹果，有姐妹给我推荐原厂，但它便宜好多哦，完全一个味道，你都分不出来。山姆他们家，山姆他们家，当然其实哈，根据我的观察，它有一半以上会比山姆的小一些，但是我愿意因为便宜买它。而且它不是那种纯甜的苹果，就让人觉得索然无味。苹果就要有苹果味儿，懂吗？要不然它干嘛叫苹果？这是第三个了。第四个，说到食物原本的味道，这个我已经打开这一包，能吃很久，因为它就是风干牛肉丁，每一个都风干到带声音的程度了。它有多干？厚厚的正方体，放到嘴里要嚼非常非常非常久。嘴里散发的只有牛肉香味，没有任何味道。你如果想要什么咸鲜鲜辣，它都没有，它就是让你吃的是牛肉。可能本地人就是吃这样的啊，这是内蒙的朋友推荐给我的，我觉得好健康。我甚至觉得拿着它去健身，教练都会夸你，你很棒。如果你想没有罪恶，纯吃肉，并且你享受这种越嚼越香的感觉，我推荐这个。当然它也有辣的啊，但我觉得它辣的油会大一点，就脱离了肉香这种感觉。但说到牛肉，有非常好吃的牛脆脆，李诞推荐的这一包，我觉得原味啊、孜然味、碱盐味都很不错。这个牛肉干除了它贵之外，没有任何毛病，它太脆了。它为什么叫牛脆脆？它这么薄，放在办公室的话，真的是来几个人攀谈几下就没有了，比刚才那个要香，但是它的单价又比较贵。这里面我还推荐另外一个品牌的，也是这样牛肉干，我现在没有了，我都吃完了。它那个品牌还有芥末味儿，就享受牛肉的香气，还有芥末顶到这儿，深吸一口气把它压下去。如果你喜欢吃芥末，你肯定爱吃。我们办公室都被我安利到了，我会觉得我今天一直吃一直说，开哑巴嘛，就是这样。生鲜类的，我还有好多啊！我今天先发第1期，你们想看我再发第2期。钓竿杏果然是地理课本没有白学，真的是瓜果好吃啊！你知道这个杏啊，就容易怎么样？就容易它明明很想吃，但是它那个皮儿很厚很酸，一把是吃一口酸就能晕厥过去的人，他能吃这个。怎么形容？就是我给你拿手机看我和我爸的聊天记录，1天2天3天说不了1次话，一般都是打视频。今天下午问我杏在哪买的，我看一下啊，他上次给我打文字还是2月5号问我退货码是什么，这一次问我杏在哪买的，就这么好吃，不甜超绝的杏。我买了好几家，他们家属于比较便宜的，我今天去买它竟然降价了，它有点对不起我啊，我买的时候比现在还要贵10块20块。这个也是很健康的，里面有什么奇亚籽啊8种，但是它要你现炒，你放在平底锅里炒3分钟，那个香气就上来了。
和你在外面那些现成买来直接吃的完全不一样。那个锅气热气让它发挥出果仁的味道，放在酸奶里，夹在面包里，香拽了，香绝了！我说我分享的东西都是很健康的吧？还有云南的，这个是云南的代购小店里买来的鸡枞菌，这个好吃的菌果然是这样，就是比肉香。我作为一个涮火锅的时候一口青菜都不吃的肉食动物，现在郑重的说，好吃的菌比肉香。我炒菜的时候没有用过它，就把它当成咸菜，然后每一口都很有嚼劲儿。初高中的我放学用它夹馒头，我能吃3个馒头，那个时候我都能吃过我爸。就把它夹在里面，你想旁边黄黄的焦焦的，一口有这个菌的味道，有辣辣的味道，里面还加了芝麻，它有多香！我还有好多没分享的，我说不完了，这一期时长绝对超了。我给大家展示一个这个鸡枞菌多好吃，咱们就结束吧。如果你是晚上刷到我，如果你是上班有点饿的时候刷到我，你想看，咱们就分享下面一期。